早上好，Sun Peak。我觉得 Sun Peak 有着我见过最好的亚雪，然后它这边雪道非常非常宽啊，这么宽的雪道压的，就说接缝处还做得这么完美的，我觉得 Sun Peak 算是，我见过数一数二的。这半边的山呢，永远是向着太阳的，所以说阳光也会相当不错。Sun Peak 这边的酒店呢，都集中在这一条街上面，可以看一下。然后呢，这个地方是可以滑雪的。但是呢，华辉这个村子呢，基本上你要走一条特定的道，对，不是每一条道都可以滑到这边来的。就相比壁怪的话，基本上每一条道都能滑回村子嘛。这边的话，稍微你还是稍微要挑一挑。到缆车了。对，这边主要两条缆车呢，就是这个 Sundance 和这个 Sunblast，然后还有一条高速缆车在对面，但是呢，去的人很少，然后也比较背阳。这边呢都是向阳。天冷的时候，像今天，还是晒得挺舒服的。Sun Peaks，这个雪场呢，号称 BC 省第二大雪场啊。第一大大家不用说了，哪一个都知道。但是呢，我觉得哈，这个雪场呢，虽然是号称第二大啊，但是我觉得它真正能滑的缆车，真正有人去的缆车，可能就这两个。它这边的道呢，我觉得什么特点呢？就是说雪道特别的宽，压雪压的真是特别特别特别的。OK， 上次拍壁怪视频，就有人问我啊，就是说问一下这个 Sun Peak 到底怎么样啊？今天我们又来 Sun Peak 了哈，闪现过来哈，今天呢 Sun Peak 呢也是我前两次来都是这样的天气啊，然后没有下雪，万里晴空，阳光明媚，然后呢温度又比较低，差不多零下，现在零下10度左右吧，然后呢雪质可以听一下，非常的酥脆哈。就是 perfect groom condition， 天天早上那个压雪就是压得特别的好。你要比较这两个雪场的话呢，我觉得 Big White 的总体更休闲一点吧。然后 Sun Peak 的话呢，就是更适合考级，更适合过来练活，对，练道内活哈。如果道外的话，我觉得这边可能也有吧，但是不是那么多。然后呢，这边如果说你比如说练高级别的，比如说练蘑菇什么的，还是有一些成片的蘑菇道的话。对，但是这边主要还是练一二级水平的这个道内的选手吧。OK， 我们滑一下这边蓝道吧。
天的录音呢，我会用到这个大疆的这个麦克风，这个麦克风不太一样，这个是二代，它是跟 Action 4是不需要有外接的东西就可以连在一起的。对，这样子的话呢，就是我以前 Action 4如果说要外接麦克风的话，是需要外接一个这个接收器的嘛，但这个的话直接用蓝牙连接了，所以说还是非常方便的。只要我把这个开机以后啊，就直接跟这个 Action 4是连在一起的，就是我能保证我这个收音好的同时呢，同时保证我的 Action 4还是能防水的。Zanpei呢，作为这个 BG 人号称第二大雪场啊，它的票价呢总体会比这个 B 怪贵一些。在网上买 Zanpei 的票呢，也会有一些小的折扣，虽然说打完折啊，但是价格还是会比 B 怪贵一些。B 怪的话，基本上就是说，你提前买的话，都是有一个差不多100几的差不多一个票价哈。我觉得 Zanpei 呢，就算你打折打到30%啊，我估计票价也得将近110几、120的。然后呢，酒店的话，我觉得也会贵一些哈。宾馆酒店呢，总体来说会老一些，但是呢，空间还挺大的。三 Peak 的好一点位置酒店的话，我觉得修缮呢会比宾馆会稍微好一些吧。同时呢，价格呢也会稍微贵一点点。对，我觉得宾馆这一点是真的是非常好，就是说它如果你没有雪票的话，它有一个雪票加上住宿的一个 package， 700多就住3个晚上加4个天的雪票啊，就一个人。我觉得还是非常划算的，我在 Sunpeak 的话，我觉得酒店可能价格差不多啊，就是差不多也是差不多3个晚上，700块钱嘛。但是的话，那你还要加雪票，我4天雪票，我靠，我就已经将近400多块钱了。对，而且还有一个比较蛋疼的事情啊，就是说 Sunpeak 这边的停车居然还是要交费的，而且的话，你说啊，我不用，我就停在。这个雪场里面免费停车场，哎，还真没有，他这边是不让免费停车的，对，所以说你必须得交停车费。像我们这个酒店的话，停车费每个晚上都要20块钱了，还是相当贵的啊。然后呢，我觉得 Big One 的餐厅也会更多一点哈，就是基本上每一个大缆车底下都有餐厅哈，然后餐厅选择还是挺多的。Sunpeak 的话，因为这个雪场比较简单嘛，它基本上就是山上一个餐厅啊，山下一个餐厅。对，就然后村里面有一些餐厅，基本上就是可以解决大家的吃饭问题了。然后呢 Sunpeak 这边缆车号称是很多哈，但是的话大家基本上来的都是滑这两个，就是热门的这个 Sunblast 和 Sundance 这两个缆车哈。 OK， 我说了这么多 Sunpeak 的不好，我觉得 Sunpeak 的最大优势呢，就是它这边的雪道真的是又宽又平。其实我一直觉得内陆这些雪场啊，对我感觉都差不多啊。为什么呢？就是山都不高，你可以看到基本上就是说一个缆车再加上半个缆车就到顶了。可以看到远处啊一马平川哈，基本上就风景的话，你要跟落基山脉那些山比，那还是差的不是一点半点啊，就是中等水平的选手来练习的。然后呢，如果说雪不太好的话呢，就是说这边的压雪还是压的不错的嘛，就是说反正大家来练练这个刻滑或者说练练平滑什么的还是非常适合的。你看到这是这边的一个主要的绿道了，真的是非常的平坦啊。如果说大家刚才学的这个雪道还不够宽的话，来这边看一下，哇，真的，就这边玩刻滑啊，你可以随便的刻，真的无所谓的。就基本上像现在也没什么人嘛，秋冬的话，你可以随便的左右疯狂的刻滑。然后稍微看一点后面人嘛，基本上不会被人撞到的。可以看到非常的舒服，非常的宽啊。哎，就坡度有点小。哎，当然也是有拦道的哈，但是我们先到路上刻一下吧。
Sunpeak 的修缮还是相当不错的，它这房屋的这个装修风格也比较统一。如果说拍照的话，我觉得看上去会比 Big White 高级一点。然后呢，说到夜场哈，我觉得 Big White 的应该还是更强一些吧。它毕竟开了一条 Bullet 缆车和一条这个公园的这个 Telus 这个小缆车哈。然后呢，相对之下的话，这边的话就只开了一个魔毯和这个拉绳的哈，单板的噩梦啊。对，然后呢，有一些小的这个跳坡的 feature， 还是可以夜场过来玩一下的。但是论长度的话，肯定就没有 Big White 那么长了吧。像我的话，如果说不是来练公园的哈，或者不是来教新手的，可能就不太会出门了哈。